根据传统习俗，大年初二才是回娘家的日子。但艺人郭彦均考虑到老婆陈伟珊是来自单亲家庭，每年岳母都得一个人吃年夜饭，因此他从3年前开始就跟老婆商量，除夕早点回去陪妈妈。当时让不少网友们对他的暖心举动赞翻，每到过年前 PO 文都会被找出来重新成为热议话题。郭彦均因老婆是单亲家庭，结婚后岳母都自己一个人吃年夜饭过年，因此2016年时他向老婆提议，除夕我们早点吃早点回去陪你妈妈。陈伟珊推脱说不用啦，没关系，他习惯了。但郭彦均坚持习惯是习惯，还是会希望我们在啊，希望能兼顾岳母独自过节的心情。但其实郭彦均除了考量到岳母及老婆的心情之外，郭妈妈的心情也顾及到了。在提议陪老婆回娘家吃年夜饭之前，就已经先向郭妈妈请示。而郭妈妈也能理解郭彦均的想法，那就早点吃就好了啊。在取得郭妈妈同意后，郭彦均也才放心的带着老婆及女儿提早离开陪岳母。郭彦均事后也有感而发地表示，要孝顺不是自己的亲生父母其实不容易，我也没有把握做到好，但是能做到的是陪着他。孝顺其实是一件较容易的事。当时的 PO 文被网友们赞爆，纷纷大推郭彦均的贴心及孝顺。最近农历新年将至，他过往的 PO 文也再度成为热议话题，被网友们找出来讨论。